文镇其实耳里的声音印象已模糊，南管文武郎君镇西港仔乡96村文化资产的文镇，御前清客洞馆、天子门生太平歌品馆、三五甲镇山公荣昌堂百年的文武郎君镇为洋馆歌词曲调，当然我是不懂，就欣赏了，听了来疗愈心灵，陶冶性情。百年来在乡路上，在这块有丰富信仰情感的土地上来唱给千岁爷、妈祖婆与众神听。天子门生、御前清客总是优雅轻声的来，在弦仔声语音中轻声的离开。汉人文西港仔。汉新载日娴静的优雅，一直听着别人录的太平歌，还有唱牛里仔歌，以及交叉听着500与 Elvis Costello 的歌。汉是微醺台湾语。文镇其实耳里的声音印象已模糊，南管文武郎君镇西港仔乡96村文化资产的文镇，御前清客洞馆、天子门生太平歌品馆、三五甲镇山公荣昌堂百年的文武郎君镇为洋馆歌词曲调，当然我是不懂，就欣赏了，听了来疗愈心灵，陶冶性情。百年来在乡路上，在这块有丰富信仰情感的土地上来唱给千岁爷、妈祖婆与众神听。天子门生、御前清客总是优雅轻声的来，在弦仔声语音中轻声的离开。汉人文西港仔。汉新载日娴静的优雅，一直听着别人录的太平歌，还有唱牛里仔歌，以及交叉听着500与 Elvis Costello 的歌。汉是微醺台湾语。显示引用文字 Forwarded message。寄件者。游戏神通底线法师法音分享。N 小老鼠 N 抗大鱼 date 2021年5月24日周一下午12点18分 Subject 台湾第一乡系文镇其实耳里的声音印象已模糊。南管文武郎君镇，西港仔乡96村文化资产的文镇，御前清客洞馆，天子门生太平歌品馆，三五甲镇山公荣昌堂百年的文武郎君镇为洋馆歌。词曲调当然我是不懂，就欣赏了。听了来疗愈心灵，陶冶性情。百年来在乡路上，在这块有丰富信仰情感的土地上来唱给千岁爷、妈祖婆与众神听。天子门生御前清客总是优雅轻声的来，在弦仔声余音中轻声的离开。汉人文西港仔，汉新载日娴静的优雅，一直听着别人录的太平歌，还有唱牛里仔歌，以及交叉听着500与 Elvis Costello 的歌。汉是微醺台湾语。